最近有些朋友都认为我这个剥皮蓝怎样才能把它养好呢？我根据我这个个人20多年的经验，给大家分享几点，希望你能喜欢。你养殖这个虎皮蓝啊，你必须用这个透肥性很强的物质，你用这个原土很板结，它容易积肥，很容易导致这个根部腐烂的现象。这个光照方面，夏天的时候吧，你得给它适当遮阴，一年四季除了这个炎热的夏天，你给它适当遮阴。要不遮阴的情况下，它这个叶片儿周围的这个金边很容易出现变异现象，影响这个虎皮蓝的这个外形美观。这个其他季节呢，必须得接受这个全光照，特别这个冬季，你要不放到阳光里，它对它的生长特别不利。特别刚浇肥的时候，你不给它晒太阳，很容易导致这个烂根的现象。这个夏天的时候吧，你给它施点这个薄肥，不能施浓肥。秋季以后吧，给它施点这个含氮和这个钾肥比较高的那个肥料。你要是施过于浓肥吧，很容易导致这个烧根叶生。在我身旁的是这个单花灰兰，这个兰花吧是这个八种的四君子之一，多年来受到人们的青睐，它的寓意也比较好，寓意着高贵典雅。但是买回去这个兰花，朋友你怎么给它换盆呢？今天我教大家一个小方法。这是这个一份这个煤球掌，这是配碎了的煤球掌，这是这个副叶土，这是那个盆主上垫的这个粗的这个煤球掌，这是我准备的这个松皮松腐皮啊。首先我们把这个三个土质给它混合，然后呢把这个这三种土的吧给它这个撒点这个多菌令，因为这个兰花这个根部很容易腐烂，给它撒上这个多菌令，给它把这个土质给它消毒。把这个土掌混合了吧，掺上松皮混合了以后吧，它能保证这个兰花的这个根部的这个需要，因为这个根部很容易腐烂，它长透气性比较好。这个盆子吧，你选择的时候你必须得选择这个透气性比较强的，用这个紫砂盆最好，因为它这个紫砂盆这个透气性比较好。你要用其他这个瓷盆，特别这个陶瓷盆，它很容易导致这个根部腐烂的现象。底部垫上这个粗的这个煤球掌，然后我们再垫上这个1-5分的这个混合好的土，然后把这个兰花轻轻的从盆子里推出。推出以后吧，你检查一下这个兰花是不是有烂根的现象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兰花放到这个盆中，看看它这个高度是不是合适，把盆好的土给它架上，用这个吸人喷壶把这个刚换好的这个兰花给它喷潮湿性，把这个土给上2-3天吧，你就可以把它浇透。浇透以后吧，你把它放到有阳光的地方，这个季节最好是叫它见阳光，你不然的话它这个花朵开的没那么鲜艳。好了，关于这个兰花养殖方法和换盆方法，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